你看，这就录下来了，你看没有？对啊，我觉得现在就直播带货，我觉得是好，要找一些名人，他敢说的，嗯，敢宣传的。昨天说敢说也有风险啊。你第一笔一再给你赚了几十个亿的以后，他风险最多就是说人家会说你一段时间，说你一段时间过后以后，因为你是带货或者你卖东西嘛。对，这个有什么好说的？不坏我的名声了，是不是？你货好的话，差的话，现在就会一个明星一样，我代言的东西，那个东西出了问题，这不是我的错，是啊，这不能讲我呢，我怎么知道这货呀？是不是？这美国人就是这样，我还是在我是来做赚钱啊，是不是啊？你看那个谷爱凌一样，我现在赚钱了，管他什么国际不国际啊，是不是啊？对的，是的。现在我跟你讲啊，嗯，这个所有的人都需要赚钱的，对吧？没有说一个人能说，对吧？徐飞说他那，你就是说那些什么教会也好，那个寺庙也好，庵堂也好，你问他们哪一个人不要钱啊？是啊，工资啊，对吧？我不会那是会啊，这个挺好的嘛，是不是？你是按照他的游戏规则来就行了，对吧？是这样。但是呢，其实我跟你说的这个东西就这样。其实呢，到这里来呢，就赚钱就很简单，对吧？并且很容易，并且是不没那么不像那个在这里呢，就是这样的。嗯，我们是说从大海里面去，对吧？嗯、游泳去赚钱。现在开始试试啊！对，开始试试。你弄没个啥，你编那个吧。开始啊！我们今天来给大家讲讲这个一些啊。金融方面的这个不叫金融的知识啊，秘密这个比较好一点，因为我不是这个专业，就是说啊，不是教授，也不是讲师啊，我是实践啊，做实际就是操作的，有些人叫操盘手。其实呢，我呢就是说呢啊，今天我跟大家也讲了一个事情，就是。如何在市场上赚钱，对吧？能够比较能够安全、可靠、可信一些办法。当然了，主要呢，我跟大家讲的其实是我自己的一些经历，对吧？给大家分享。这样的话呢，就是说大家呢，第一是不要走弯路，对吧？第二呢，就是说能够对这个市场有比较好的认识。我以前呢是大家都知道，其实我还是有点名气啊，大家都知道我是谁。然后呢，我刚来的是就是到加拿大来的是90年，对吧？90年的时候呢，我是读研究生过来的。当然，我是87年到美国是做访问学者，国家公派的。然后呢，90年呢就到了这个加拿大安大略省瓦特鲁大学，对吧？从事生物医学研究，生物研究。研究生毕业以后呢，我就从事了这个啊生物医学研究。我在医院里面，就是多伦多的几大医院，像这个多伦多总医院，对吧？儿童医院，我在那里面就工作。工作以后呢，我这个时间比较充裕，所以的话呢，我就是发现了一个嗜好，或者是一个非常好的机会，就是啊，投资美国的金融市场。一投资美国金融市场呢，因为大家都认为投资金融市场是啊有风险的，并且风险是很大的，对吧？所以呢，基本上大家都是啊随着市场。随波逐流吧，就是市场涨你就涨，市场掉就掉。我呢就是通过研究以后，我就发现一个非常我也可以说是秘密啊，就是大家都讲买卖，就是买低卖高，就是 buy low sell high， 对吧？但是没人做到这个事情。从我呢在医院里面研究的时候呢，我是通过业余时间研究以后呢，我就发现一个就是买卖这个基金啊，就是涨了你就把它卖掉，那第二天呢它又掉了，我就把它买回来。
通过这样一炒作了以后呢，大概一个月有啊有百分之几的回报，一个季度呢至少有百分之十的回报啊，一年百分之五十，这个是这是有目共睹的事情。就是说我们有一百多个客户，对吧？大家都知道为什么这一年就发现一百多个客户呢？我这里讲这是一个非常神奇的事情。什么神奇呢？就是我今天就是买了啊什么 Japanese equity， 就是日本这个 股票指数啊，或者是美国的股票指数，或者是啊这个另外加拿大的一个就是资源叫 special equity。这个东西呢你买了以后呢，我说我今天就要买这个。那人家说你买这个行吗？啊会不会掉啊？第二天一看它就涨了。这一天就这么搞，中一次这个碰运气也有。但是呢你一个月一个季度是一年下来，这样的话呢就少了。而我当时在医院里面工作的时候呢，都是一些学姐啊学者，都是来自中国大陆的一些学者，他们都是非常有学问啊，非常认真研究的，这个科学机构也好，学校也好，都喜欢这些，对吧？但是呢就是做了这个，就是我做了这个买卖以后呢，我就该开始是跟我身边的这个同事啊，旁边的几个中国人给他讲，我说我今天买这个啊涨了，明天买那个。我有时自己没钱的时候，我还用自己的信用卡，对吧？今天我把这信用卡10000块钱就取进去买了那个啊这个什么香港的基金或者亚洲的基金，因为市场呢是根据全球都是根据啊美国跑的，当美国指数一涨啊，这个亚洲啦就涨，所以美国指数一掉，什么台湾呀、香港啊、这个日本啊都掉，所以的话呢，我就发现了这一个规律。所以的话呢，我就跟那些同事讲啊，我说呢我是比较准的，所以的话呢，我说你不信你可以试试，不赚钱不收费，对吧？然后呢，通过一两个人开始的是。有两个人呢，他就是每天听了我这么说烦了，他说那你拿2000块钱给你试试吧。我就碰到了两个人，一个上海人一个台湾人啊，他们就给了4000块钱给我，每天就这么折腾买啊卖啊。哎，搞了一个月两个月以后啊，他觉得确实这个方法不错啊，很多人就想还确实不错啊。那就每个人他这两个人呢，就是每个人呢就是加钱了，从2000块钱呢 几个月以后就加了几十万了，对吧？然后呢我一年呢就是从4000块钱呢，我到一年的时间呢就变成400万了，你知道吧？90年代400万，但是就是万元户就是很多了，400万在这里的没几个人有钱的，所以呢加起来就很多钱。那我通过什么方法能够达到这样一个目的呢？其实就是很简单，就是 real time trading， 就是说知识的交易，对吧？我每天买什么我就告诉大家啊，我每天买什么，哎，这样的话大家就觉得 很准了、啊，对吧？然后呢就人呢就，我从来没做过宣传也没做过广告，对吧？都是口碑相传，就是一传十十传百，就这么传出去，一传就一年就传了100多个客户了。所以呢这个东西的有几点，第一点呢你要怎么能做到不亏损，对吧？第二点呢就是说，当然第一点是最关键的事情，不亏损。第二点呢投资人怎么相信你，就是资金的安全。第三点呢就是流动性的问题，因为这个在就是如果要在投资解决，第一是安全性的问题，第二是流动性的问题。我说你是随进随去，你觉得看到不好你就随时可以拉走，如果看到好你就在这里多待一点，对吧？就是自由进去。第三呢就是回报率，就是回报率达到30%到50%，这几就非常好了。
所以呢，就是通过这个东西呢，我就得到了100多个客户，就是这个是第一次啊，在这多伦多一个人自己做生意毫无成本，人家有些人说就是空手套白狼啊，我自己是开始生活费都没有，当然我也在工，这就是在这个医院上班了，就是靠工资啊养家糊口，那个工资呢其实是很少的，对吧，就是没钱去投资。所以呢，这是第一个神奇的故事，就是在多伦多一下子就引起了轰动，对吧，在一年之内就引起了轰动啊，多伦多后来呢很多社团活动啊都是我赞助的，因为就我有钱，对吧，后来我的名声就越来越大了。后来呢，我因为我做的这个东西呢，有个就是是在银行里面，它是没有佣金的，就不需要交手术费，就 low low 的 mutual fund， 就是免佣的这个户口基金。但是免佣的户口基金呢，从这个银行里面，他说我没收你的佣金，也没得到什么好处，他就觉得他吃亏了。其实他一点都不吃亏。第一呢，就是说他每次都是，对吧，年费的这个 management 的费啊，就是他的管理费呢，他只是每天都是收的。第二呢，因为我，对吧，从4000块钱到了400万，那银行里面就得到了，就是那个 branch， 就是那个分行啊，就是那客户就全来了。后来呢，就是客户全来以后呢，就两个经理啊，就是原先呢就是一个普通的这个投资这个 advisor， 对吧，就顾问，因为他的客户猛烈的增长，银行里面马上就把他提成经理，哎，就当了经理了，这是第一。后来我一去，我回去是那个时候我跟我太太一起做，每次走到银行里面去的时候呢，那个经理啦，什么事情都不干了，他说你就是我们的老大，或者是我们的这个贵宾的贵宾，就是什么人什么事情手下的事情都推开了。因为我们当时在 University 跟那个 Dundas 这个那个 branch， 对吧，对 TD Bank， 当时呢 TD Bank 是在那个西南，对吧，这个皇家银行呢是在东南，这个 CIBC 呢是西北，这个另外一个银行呢就在，反正就是那个角上就4个银行4大银行都在那里。所以呢，我当时呢就是把客户都带到 TD Bank， 所以呢 TD Bank 呢就是他那个银行的那个 advisor 呢，就两个 advisor 都变成经理了。后来突然换了一个，就是一个经理啊，他是叫就是监管的，就是属于监管部门，叫 compliance officer。他走在那以后，他说是你这个客户是来了很多，人流也很多，就是说生意很好，我们也很喜欢。但是你这样做短线，就是啊，动的太多，会不会有啊有麻烦？是不是那个？然后呢？他就说你这样不行，我们互惠基金呢是用来做长线投资，不能做这个每天来去去啊，就不能做短线。那我就没办法了，我一下子100多个客户几百万块钱，我都往哪走呢？后来我就找到 BMO 的一个经理，他说好啊，到我这来啊，也不要也是免费的，是吧，就不用那个手术费。我说好啊好啊，他就把我那个客户啊账号啊一个就100多个账户就全搬到 BMO 去了。搬到 BMO 那边，他又碰到同样的情况，因为 compliance officer 他说你这个就不行啊，你找别的地方去，我不要你了。后来我就头痛了，我说一个这么好的生意一下子就啊就没了，就像那个最近大家都知道去年这个新东方那个这个培训班那个生意好得不得了，现在一下子也就掐掉了。其实是同样一个道理啊，掐掉了我怎么办呢，我就到处去想办法。后来呢，我就想了一个什么办法呢，就是说我就走到一个这个投资公司去，对吧，我就找到一个老板，这个老板呢也特别喜欢我，他说啊我们就欢迎交易啊，不过他要收手术费。当时呢就是手术费呢，那每一单呢要很多手术费啊，还有一些那个就是那种
online trading 就是那些 broker 就是他们都是收手续费，恨不得你去了每个人都欢迎你，对吧？因为那收钱多嘛，那谁都是，其实呢这个社会哪个社会都是一样，都是利益驱动的，对吧？然后呢你给他钱了，后来我就弄，我刚开始想了，哦，关了。哦，我是，是不是没有？没有，哦，没有空间了。那原因是胶卷没有。被捅不到。我跟你讲，你听了这个后面的故事就更精彩了，嗯，对吧？因为这个呢，开始这是个开始，后面的时候呢，我就是讲，因为我最后的目的呢，就是我们要，就是说，我做给你看，我今天你看，今天赚了吧，明天又赚了吧，后天又赚了吧，今天赚了吧，并且那个，对吧？一个是能赚钱，二个呢，有钱的人的资金安全的问题，对吧？还有呢，就是减税的问题，对吧？你不能赚的钱都给到政府，你没意思，对吧？然后呢，你要知道，你要买房子，家的都是买房子买来的，对吧？买几套，其实。明白，是大家很多人均等的啊。你的在这里，这老外他不那么炫耀的嘛，就是说你买个什么东西，人家不知道，那么钱就使劲赚，你要多少钱有多少钱，又安全又可控。你把它移了是吧？你可以移到你那个，你不移到我这来了。因为我们老乡在这讲的就比较来劲一点。今天呢，一般就讲讲这个金融方面的这个，啊，特别清楚。啊。这个金融效果太好了。对呀，而且声音也很好啊。声音对呀。对对对对。声音也很好，因为他这个房间录出来这个效果。原来效果。声音哇，这个真的是好，这个效果真的好。对，我是实践。就是啊，这个真的是 perfect， 是啊，非常完。好，其实呢，我呢就是说呢，今天我跟大家讲的一个事情就是，如何在市场上赚钱，对吧？能够比较那个安全、可靠。汤老师皮肤也露得很好。嗯，那以后还要把那头发搞黑一点。对，挺好的。这个才能证明您的这个有经验了。对呀、啊，这个经验呀、啊，对吧？这个才是智慧啊。是。可以给你给一面，给一面，那杂音吸收可能会好一点。大家都知道我是谁。然后呢，我刚来的是浙江，就是浙江大概是90年，对吧？90年的时候呢，我是读研究生过来的，当然我是87年到美国是读法律学的，我叫公派的。然后呢，91年呢就到了加拿大。这个胖子效果还可以，挺好，很好。如果你要是再把那个背景再弄上去，还是更好。对，不，那得变机，变机后面就可以做成任何。哦，我跟你讲，我把这个视频我们两个做出来以后，这有钱的人就奔向来了。我们100万以下不要，不要跟你这样。吃饭没事干了，那些人都搞不清楚。对，你没有你。一把能够打100万，我觉得你这个人是做生意的，其他的就不要了。我们原先是最低15万是吧？那一部分是15万，后来你像那个叫中原，他说他要100万，我说你谁呀、啊？中原是吧？他说没有100万你不要找我，他吹牛逼跟那个朱迪一样的吧？他说我现在有2000万了，我的目标是200个亿，你2000万变200个亿就是你投资100万你就1亿了。你不知道什么时候哪年哪月，我这个都是我跟你讲，但是推面是你人人的吧？因为什么呢？看得见摸得着，放心的。现在就是很多人都误解了，就误会了，他以为我是亏了钱了、
然后呢，对不对？失败了，就像那天我都讲，你是失败了。我说没有啊，你怎么不承认呢、啊？我说没有啊，不信我讲给你听听怎么样？什么是失败？你要懂。我讲的主要是三，从三个角度，一直是三个角度，永远是三个角度，对吧？一个是安全，一个是流动性，一个是回报，对吧？搞金融就是这个，这是搞金融的生命线，其他的什么都不重要。而我现在就是告诉你，我是不是做到了这个地方啊？为什么这些第一年就发生100多个客户呢？我这里讲，这是一个非常神奇的事情。什么神奇呢？就是我今天就是买了啊，什么 Japanese equity， 就是日本这个股票指数啊。我觉得这个声音感觉好像比原声还好听。对对对。你这比较那个红色的。对，好好听啊，这个。这个东西呢，你买了以后呢，还不是个声音，而且很好，而且特别清晰。对，它比那个开放式的那是。我跟你讲啊，老乡，我跟你讲啊。真正可以，你要如果是做生意的人，你就明白，没有一个生意在全世界任何一个生意，没一个生意比这个好，没有，没有。搞金融是最顶级的生意了。没有一个生意比这个更好。是啊、但是呢，你知道我是在金融里面的顶级里面的顶级，关键是这样的。没有的，我跟你讲。我跟你讲啊，那天那个王，那天刘总啊，他说我就是要成为你最大的客户，这是第一次来的时候，因为什么呢？我帮他开始的时候，他放了几万块钱，开始试试了，刚来，20多年前刚来，他就知道他就是我在帮他帮忙，投了几万块钱，哎，这个涨了，一下子又投了是吧？后来总投资到了。20万的，20多年前，20万也算多了吧。然后我就把它赚了40万，对吧？就是6个月赚了，翻了一倍。他就告诉我，他说，我告诉你一个什么，就是我要成为你最大的客户，就是没有人比他更大的。我说不一定嘛，我说有钱人很多啊，不过他确实做大，你看他多大，他一年有300-400亿的这个营业额。400亿，黄沙波浪。对，哎呀，我们搞虚拟货币主要是跟电脑比较好。你慢点，你虚拟货币我们也可以搞。有些人说，我跟你讲，你就是搞虚拟货币，我可以给你搞。你讲，比方说你搞你那个，我搞金融那个，我闭着眼睛就闭，我不是用我这个闭着你的，我就用你那个，你用你搞，你搞矿，你怎么搞，我怎么搞。嗯。我们在上市公司里面有多的是。我就知道是哪个公司是干什么的，你看那个加南嘛，对不对？还有那个多少的，你就是懂就行了。你告诉我，目前的这个行业里面的情况怎么样？我一看我就知道，其实我都看都不用看，我就看那个市场，就是它的动态嘛。因为我们觉得是就像看人，就是人家打牌一样，就是看对方的这个表情嘛，是不是？就是你要从这个来讲呢，容易的多了，谁到这里麻烦了？你走到那里去，你买了很多地啊，这个工厂啊，那里啊，这个麻烦太多了。在这里啊，其实都是依赖市场，很规矩的嘛。我到时候我就给你讲，来了，我刚才讲到哪里来了？我们继续。啊？开始了啊，哇，这样就更好了。我自己看到自己了，这个我们继续接着讲啊。我刚才讲到的是第一个阶段，对吧？就是怎么样成功的。这个怎么你看眼睛总是有这个？对对对，不是光，不是光，它是微笑，自动微笑。哦，是根据您的眼睛就不会产生出来是吧？啊，这个不会吧？录完了是吧？哦，那就行。干掉。哦，那就行，那就行。保持清醒。哦，那我刚才讲了这个第一阶段啊，就是我是怎么样成功的，对吧？就是怎么样，就是
吸引了这么多投资人，对吧？后来呢，刚才讲了这个，在市场上呢，就是说呢，我就找到了就是投资公司叫 brokerage， 对吧？后来呢，又找了这个 interact， 就是interactive broker 也是一个了，但是后来找到两个，找到这个，我是最早在 BMO 这个 investor 栏，在这个E-Trade。我是 E-Trade 里面的 top trader， 多伦多每年年会的时候呢，他要请人吃饭，就是公司请人吃饭的话呢，他是请最多是十个人，就是 top ten， 就是整个多伦多这个地方他请 top ten， 就是 E-Trade 的这个 CEO chairman 这个 marketing 都去，然后呢每年呢，就是在多伦多最贵的这个最好，就是也是最私密的餐馆，这个请我们吃饭，就是我是 top trader， 因为我的交易量是最大的。然后呢，就是加拿大的几个就是证券公司啊，就是银行也好，证券公司也好，他们都是知道我的，是吧？但是因为我是在那里trading最多的，我一年呢，在那个。以前的时候呢，跟那个叫现在是最流行的一个平台呢，就是证券交易平台呢，叫 Interactive Broker。我算了一下，啊，其实还不是我算的，是证券会算的。我交他的手续费一年是$100多万，对吧？这个交易量是几十个亿，对吧？这个都是有记录的啊。我今天呢，就是 focus， 就是集中。讲的问题是这个叫 real time trading， 就是即时的啊交易，对吧？也是因为大家也知道我的这个就是我在2006年到2009年的时候，通过就是这个知识的交易示范，对吧？给投资人看，就融资了，在三年来融资了5900万，这个是也是一个公开的数字啊，没有什么。我那个交易呢，就是说为什么我能融的那么多呢？很多人就是说误解了，他就是说我是骗人的。其实我根本不骗任何人，我也不想骗人，我也不需要骗人。为什么？因为我这些投资人呢，都是资深的一些投资，对吧？他们都是不单都是有钱，而且是头脑是非常清楚，也非常聪明，有经验，对吧？就是对投资是非常有经验的。他呢，投资我的时候呢，他先看我的知识交易，对吧？就是我在这个平台上交易，对吧？像我们这个现在这里啊，这就是。你看这个，这个，你看我，没事，对吧？我现在这个问题就，刚才那个问题解决了，这个问题没解决哈。就是说呢，我就是，啊，做给他们看，我买什么。开始的时候呢，我是说给他们听，然后呢。第二天他就检查结果，哎，这个很准了，所以呢，他们就投了我，对吧？就是刚才讲了，就是我一年呢，就是从4000块，对吧？这个最多是4000块，就涨到了400万，就是资金增加1000倍，对吧？应该是这么讲的吧，对吧？然后呢，又很准，对吧？就是很准，然后呢，我就每天呢，就是通过你看这个，就像这样一个这个交易啊，我就呢就给他们看，你看我现在买了这个，我是今天你看这个是一个平台啊，就是说你看我们这个现在是看什么，你看啊，就是你看我做交易的时候，我看到这些东西，我一瞄一眼，我就知道买什么卖什么，什么时候买卖，对吧？所以的话呢，我就是这么干的。
就是这样的话呢，我就是通过实时的交易，像这样，啊，这个呢就他们才啊幸福了。所以呢，这次怎么个弄呢？就是说呢，我是这么一个策略，就是说刚才讲了，第一呢，就是说你要讲到这个我的主要的点，第一是资金安全性，对吧？第二呢，就是啊流动性，第三呢就是回报率。因为我在第一年的话，我就做到了30%到50%回报，所以的话呢，我就拍着胸脯，我说你只要投资我，我就能给你这样的回报。你想要知道我钱是怎么赚来的，我就操作给你看，对吧？就是这样，知识一个知识的交易平台，我操作给你看，对吧？做给你看呢。所以的话，这投资人呢，特别那些有经验的投资人呢，他一看明白，哇，你这个水平是很厉害的，对吧？就是说，他就来了。因为大家都知道，我在2008年的时候1月份，对吧？2008年1月份，因为我在美国有一个团队，美国呢也有很多人投资我，但是这个团队呢，他必须搞清楚你这个资金是不是安全的，你是不是能赚钱，所以呢，他们就专门派了两个人，啊，就到我这来啊。就从早到晚，从对吧？早上9:30，对吧？市场开门，到晚上下午4点，我就做给他看，也这个做知识演示。做知识演示了之后呢，这个我就是账上呢，我就也没有特别的准备，我就是那个 Interactive Broker 那个账号上面呢，我就有2700万是278000，对吧？我就是做给他们看，做给他们看呢，就是说呢，在7天时间，7个交易日，然后呢，总共9天，因为中间有2天休息嘛，星期六、星期天，我就是把这个278000，在他们两个人的监督之下，哈哈，就是说看着眼皮底下啊，这个监督下涨到了190万，涨6倍，对吧？他们简直是兴奋啊，激动啊，我也是激动啊，兴奋，我怎么这么厉害，我原先没想到厉害啊，我自己觉得这个是很神奇的。为什么他说这个交易那是没得说，但是他说你用这么点钱就可以这么好的回报。当然有些人说那自己做就行了，不要帮这些人做，不要帮别人做麻烦，有这样那样，特别是加拿大有很多这样那样的规矩。其实呢，就是说我们是搞了个基金呢，叫对冲基金。对冲资金呢，是只对富有的、资深的、有经验的、合格的投资人免面向，不是面向普通投资人的。所以我当时呢，就是其实呢，我只是叫最低的要求是15万，当然一般的人是进不来的，对吧？很多人呢，就是说呢，因为那一次的这个示范给他看，7天嘛。那所有的人都征服了，所以很多人就络绎不绝就要投，对吧？要投。当然我那个7天的交易记录都有的啊，这个 email 里面都可以查得到的，对吧？这就是这个不是啊，我跟你稍微，我本来今天这个嘴皮都不是太充分啊，这个承诺啊，就这个承诺，对，录了有，对，好像是录了的。好吧，我现在暂时不讲这个了。我呢就是，你看啊，到这里，
这个现在这个确实经验很不丰富啊，刚开始就是这个我们找到一个好的地方啊，录音的地方。刚才讲了，就是说我为什么能融资5900万？其实呢，就是实时交易，投资人呢，他随时来，随时随地来，对吧 ？Anytime, anywhere， 来我都做给他看，他们都是赚钱的。还有一个投资人呢，那是非常有经验的，这个老就是我们一说这个高手，他就住在我家里来，知道吧？刚好从中国来的是移民啊。就住在我家里，我就把小孩放我家里，每天就是来看我交易啊。交易完了以后，我说赚钱了，我们继续玩去啊。周末呢，我们就到赌场去玩玩，对吧？然后呢，赌场呢，我也跟他讲，我也有绝招，对吧？到赌场里面去，就是基本上是百发百中。他说这哪有这种事情啊？我说其实呢，金融市场跟赌场是一码事情嘛。其实呢，就是一个风险控制的问题。什么叫进行风险控制呢？所以我提出了一个1%理论，对吧？什么叫1%理论呢？就是说你每天呢，就是我开始做 mutual fund 的时候，就是互惠基金的时候，第一年的时候，因为那是互惠基金，互惠基金呢不像其他的这个证券公司，它有杠杆的，它没有杠杆的，就是你是实打实的啊。你买房子就有杠杆的，你在银行，你在投资公司都有杠杆的，对吧？银行很多都是有杠杆的，但做互惠基金是没有杠杆的，对吧？它是 low 的，没有杠杆的。所以呢，这个呢就给我一个非常大的这个启发和震撼。所以的话呢，我就提出了这个1%理论。这个1%理论呢，如果你在股市上也好，在赌场也好，不管你做任何生意，你都会处于不败之地。所以呢，那个朋友呢，就是说他每天看我交易啊，即时交易啊，我都给他看，今天赚了，今天买什么卖什么，我就是看了这个图，看了这个表，这市场动了动，我就知道它是涨还掉，我就，对吧？我就他就可以了。然后呢，好，周末的时候我们就带他在赌场去，我说是同样的原理，哎，他说好啊，是啊，他反正是经常是到赌场里面，到什么澳门赌场啊，这个赌场去，他反正。是亿万富翁嘛，就是垃圾，那吧，拉点点钱就玩，他反正就是每天去玩的时候，就是在假比方说在那大尼亚加瀑布啊赌场，他就是呢，在尼亚加瀑布赌场呢，每次呢就是1000块钱，反正不会多，我玩就是1000块钱，我说我做给你看啊，因为呢他在澳门嘛，就是经常去赌嘛，十多年是很有经验的，他又是画图啊，又是画表。我说画什么图又表干什么？我说很简单，你告诉我买什么，我就跟着你买什么，啊，我毫不犹豫，对吧？我不要去想那么多。但是有一点呢，我是1000块钱，我总是用25块钱，不会多，输了就25块钱，赢了也就25块钱。然后一盘那个我们都是玩百家乐，对吧？就一盘玩下来以后。因为你没有，你的心态很好，你不紧张啊，你也不贪婪啊，对吧？所以呢，你只要有过70%的这个胜算啊，你是绝对赢的。所以我们每次都是带老婆，对吧？就朋友一起去，他把他老婆带去，我老婆也去，他们又玩老虎机去了，我们就是总是玩百家乐，两个坐在对着坐，他坐这个，我坐这个。所以他说什么买什么就买什么，我反正就是25块钱，我就是当傻瓜一样，我就25块钱就是买。我开始我也不懂这个百家乐，我说你玩什么我玩什么，我就是控制风险，别的事情我不干啊。每次1000块钱嘛，大概赚个300-400，当时说好了就是谁赚的多谁请客，对吧？因为大家都是好玩的嘛，就是这样，每个礼拜呢玩个400-500，那反正吃饭的钱就够了，对吧？就是几个人嘛，就是这么玩。我们两个在一起从来就没有亏过，对吧？然后呢他说我以前的时候吧，反正玩又赚了有赔，又赚有赔，反正呢他也没赔钱，因为他会玩嘛。但是呢他没说这么赚过的话，就是没有目的很明确的，
结果也很 positive， 就是这个结果是很理想的，所以大家都很开心。所以呢，通过这样他对我的生活，对我的做事情方法，对我的股市的观察，对赌场里面的这个行为，他觉得我这个人是很稳重的，很安全，所以呢，他就投资了我1000多万，对吧？这是一个例子。我还有一个啊，还有一个这个河北的企业家，一个女的，她呢是开餐馆的，这个女的是非常的这个厉害。她呢，我在上次这个，她也挺有意思的吧？她呢是，当然我讲的这个故事都是有法庭资料的，不是乱说的哈，都是这法庭都有证据。然后呢，她呢就是说呢，她原先是做生意的，做大生意啊。他是在北京呢，石家庄啊，这个秦皇岛啊，就是开餐馆就开了7、8个啊，他就这当然也认识很多人嘛。他投资了我100多万，对吧？投资了100多万，就是说他赚翻了倍啊。他是最早投的，因为我开了峰会以后，他就投了我，投了以后就翻了一倍以后。他原先在这里开了13厅，他也不开了啊，就做这个算了。他说你他还想呢，这个人不单独是说我把钱给你。就算了，他还要跟我，他还要学我的，他也学我竞争。我说你，我随时可以交易给你看。我说你任何一个人，你能交易给人家看吗？对吧？有些人他说我赚多少钱，那谁知道你是挑的，对吧？我这个特点是这样，你随叫随到，随做随时看，这个东西是很难对的，对吧？啊？就是我在坐在这里一段时间以后，吸引人的地方就在这地方，对吧 ？Anytime, anywhere， 并且是 any size。什么叫 any size？ 很多人都不懂啊。不管你是多少钱可以做，为什么呢？因为我做的是大的市场，就是机构做的大的市场，不是普通人做的市场，对吧？就是你这个芝加哥交易所，对吧？这个。那些大的交易平台都是华尔街这个最顶尖的这个机构啊，那些银行玩的平台，对吧？这个是非常重要的事情。所以呢，我就这个女的呢，老板呢，她呢投了钱到我这里赚了很多钱，她也看了我的书，我说你还是有这方面的天赋，她就受鼓励鼓舞啊，她自己去学，去参加学习班，对吧？就是那个像原先一个，这个我们这里大家都知道，这个廖子薇办了一个叫这个北美股票培训班，他也去了。这个人他是做生意的人，跟那些学者啊，搞这个技术分析啊，什么基本面分析的人不一样。他就跟我一样的，我们看到这个股票其实交易是很简单，就是买卖嘛，对吧？就是你看到对方是怎么去买，你怎么去买，就是很简单的事情。他们说出一大堆的理由。对我来讲，就像好像在市场上去买菜一样的，就是超市啊，就是买东西啊，我这个便宜，我买了，然后价钱高一点我就卖了，就这个很简单的事情。他呢走到那个里面去听课，他也没读多少书哈，就是中专毕业吧，不是很有文化的那种，就不是那种学者那个，他走到那去，他专门跟人家抬杠，对吧？那个老师说要买。他说这个是卖，你怎么是买呢？我老是这样，就是卖，哎，最后搞半天他赚钱，那老是那老亏，因为那个这个市场它不是这个死的东西，对吧？老师讲的都是一个静态的东西，对吧？他看到明明白白的要涨的，你说要掉，对吧？你说明明白白的，因为你从理论上那个图纸上看到要涨的嘛，那涨，那这个市场马上就会掉啊。因为怎么呢？他不会让你去赚呐、啊，他要把你的钱一下子就捞了，对吧？所以很多人他就不想到这些事情，对吧？就是我们其实大家第一，基本买卖其实很简单，就像那个到超市去买菜一样啊，就是很简单，对吧？买低卖高，对吧？然后呢，还有呢，就是在市场其实就是抢钱，机构啊。抢散户的钱，对吧？庄家割韭菜，大家都在抢啊！像美国，你刚才讲，我们的朋友讲，
这个市场呢，玩经营嘛，就是玩斗智，对吧？斗力，对吧？看看你有没有这个。其实美国这个联邦局也好，美国证券会也好，华尔街也好，其实他们都是骗的，对吧？但是你要如果不懂这些事情呢，哎，你就没办法玩。你每天就是觉得这个人说的哎有道理啊，然后明天又说那个人有道理啊，我又发现了这个理论啊，又发现那个理论啊，反正就是没有一个理论适合你自己，对不对？就是这事情就这么简单。我刚才讲的一讲过来这个故事啊，就是那个女的，她去学，跟老师就抬杠啊。但是呢，这个人呢，确实这个女的，她后来呢自己就到那个 Swift Trade， 就是专门有个，就是你他把钱给你，你自己去交易，你只要赚了钱呢，就是他一个呢是赚那个差价，一个呢是赚那个流量，这个一个呢就是那个这个女的呢，你去，那老板就喜欢他，把电脑一打开，他就能赚钱。他也没看什么基本面，也没看技术图，他说这个东西就是涨啊，然后那个东西就是掉啊，他就是这么弄，他就给了公司，他就是 top trader， 就是 top producer， 他也是很厉害的。所以呢，他也看了我的书嘛，也仔细研究了，他说这个我也可以做啊。我说凡是做生意的人都可以做，对吧？你要会做生意的人都可以做这个事情，这是我的这个观点。我说你要如果是个学者，是读书人呢，你就不用做了。这种事情是这样，就抢钱嘛，看看谁，就是大街上抢钱，看看谁力气大，对吧？这脑瓜子灵活，对吧？就这么简单的就这一个事情啊。后来他他有，因为他开始的时候呢，他投资我的时候呢，因为他老公呢是博士，澳大利亚都是博士。啊，都移民到这来了，开餐馆。后来遇到我以后呢，就她老公就很佩服我，因为我们两个都是学生物的，对吧？就是我是研究生嘛，也是当然没博士，他是硕士啊，他读了博士。他说我们是同龄，对吧？又是都是有学问的，都是学者，不会骗人的，对吧？啊，所以呢，他就偷偷摸摸的，就是把钱啊，就投到我这来了。我也不知道他们家里的事情，对吧？因为他家里的事情我管不了。后来他老婆呢，没有，因为不懂英语吧，他是博士，当然懂英语嘛，他在这里就是博士。然后呢，他就把钱放这里以后呢，他老婆一下子发现这个账上的钱不见了。他老婆很厉害的呢，他说不见了，就打架啊，就吵，后来就打起来了。打起来了以后呢，他就那个男的呢，就博士呢，就控制不住，就报警了，就把他抓起来。一抓起来了以后呢，就坐牢了嘞。坐牢以后就坐了几个月呀，还要保释，我就把他保释了，对吧？就让我老婆把他保释。保释出来以后，你知道怎么办？他就住在我家里嘛，就是住在我这个，因为他这个老板，他不在乎住在哪里啊。他只要是你帮他，他就有地方住，他也不讲究的，他也不要这种名牌啊，什么东西不要，他最想的就是学我这个操盘，对吧？他说你到底这个最好了，每天就是看看我操盘没有，哇，他看我操盘好了吧，他把钱全弄我进来了吧，他又学，对吧？后来呢，我就帮他。这个故事最有意思，这也是法庭证据啊。他本来后来呢，我把他赚了很多钱，他告我。后来呢，就是09年的一月份的时候，一月份啊，我搞了一个，就是知识，就是公开演示操盘，对吧？面对投资人，面对公媒体。啊，我在办公室操盘，他们在我的 office 这个会议室看，然后呢媒体都来看，那个时候搞的是轰轰烈烈的啊，是非常的这个震撼的，对吧？都有报道的，很多网上都可以查，在五一网任何一个地方，所有的媒体都报道了，觉得新闻媒体就不管这个事情，对吧？因为这个只是很震撼的，
所以那个时候呢，我在2009年1月份的时候呢，1月14号，我记得是到2月27号，我在那个演示的时候呢，把他的账号呢，大概是5个礼拜吧，我就他100万块钱，我给他赚了500万，利润500万。他在1月27号的29号的时候，他给了我100万的 commission， 就是说佣金，对吧？后来呢，我说我还缺点钱，我说没问题，要多少钱？他又借了我20万，对吧？就我一共拿了120万从他那里。然后呢，就是说我来演示的时候呢，其实我在1月14号到29号。后来呢，我公开演示的是1月25号到29号。这个演示的时候呢，我第一天100万块钱我就赚了31万8千，那大家都是非常兴奋的啊。他说这个是什么概念，是什么技术啊？所以呢，就很开心。第二天呢，我又外汇呢，我又赚了20万，100万我就赚了170万了吧。在那天呢，我头脑发热，我买了点油，那个油一下子我赚了20万了，那个油就那个油吧掉了5%。我原先没经验，从来没做过的，我以前都是做外汇，做那个指数，那油没做过吧，一下子掉了5%，还往下走，那是期货的嘛。后来就从我涨了20万了，他都20万没有了，他掉了我3，就掉了30多万。30几万，30几万以后呢，我不是第一天我赚了30万，第二天赚了20万，外汇70万了，就是基本上差不多翻倍了。然后我就是因为那油就差了，我就亏了30多万，36万，36万呢，就是等于说我还有一半，哈哈哈，这个。20万，就是原来的30多万，还有10多万出来。我第三天呢，我又把它又赚了30多万，又把它全赚回来，赚了149万。149万呢，就是100万变成149万了，3天时间啊。其实呢，我那天呢，我跟你讲，做这个东西呢，最重要的是个风险控制，对吧？就是这100万呢，其实是我那个就是7000万或者1亿里面的100万，你要搞清楚。不是每个人那100万是可以翻倍的。我说你要如果是1亿，如果有1亿，我每个礼拜拉100万，我80%-90%的把握，我是可以给你翻一倍的。但是呢，当然也有不是100%哈，就我们全是80%吧，也是很高了吧，对吧？就是说那一年50%-60%肯定赚得到吧，这是一个。但是呢，如果你只有100万，我觉得只有10万，你全部拉进去了，这个是很危险的。你知道为什么很危险呢？第一，你的是倾家，全部在这个资金都在那里，这样就会让你很紧张、恐惧，你知道吗？你是想多赚一点，你想贪一点，然后呢，反而适得其反。就是这样的，就是说我跟你讲，这个风险控制呢，其实是成败的这个关键，但这一点大家都比较明确啊。就是说，但是能做的人呢，做的风险控制的人是非常少。为什么呢？第一，大多数人都没钱，对吧？他就这么点钱，他就想多赚一点，他一定要贪，这个是人性，没有办法的。但是因为他贪，他赚一点点，他就赶快就跑。每次这市场要把他亏光以后，你才能走。那就是说，就是总是赚小钱，亏大钱。所以你80%-90%人都是这么亏的，对吧？当你有风险控制，假如说我刚才讲了，就是我是用1%的资金在拼的话，我怎么样也不会亏钱。对吧？你就像那个到赌场也好，你每次就是25块钱，这个就是1000块钱的这个总赌资，你每次是25块钱的话，千万不要加，也就 minimum 那么多，最高也就那么多，
也是亏不了的，对吧？你不信试试看，这个东西是对谁都一样，其实不在于你水平高低了，对吧？当然了，通过这个以后呢，他就是有很多人对我的这个观察呢、研究呢是非常的仔细，专门写关于我的操盘的文章的也很多，对吧？所以我们跟你讲了，就是说做市场就是能够像这样面对客户，每天面对客户，这是公开透明的啊，那投资人都放心的。第二呢，就是说呢，就是我们原先呢做的呢，很多人其实呢，很多人99%的人都误会，好像我投资失败了，是吧？这个被抓起来了啊，骗了钱，这是错误的，对吧？其实呢，第一，我投资是没有失败，并且是非常成功的。因为在为什么真正成功呢？就是2008年到2009年是金融海啸的时候，因为我那个时候就是在 promotion， 就是怎么样把自己这个名气啊，这个资金啊，把这两个东西搞大，所以呢，操盘呢就比较少。因为那个是金融海啸的时候，你使劲操盘，因为那个时候不做空的话，你肯定赚不了钱。我这次呢，就是2009年，就是2020年以后呢，我不单独是做多，我而且做空。我以前呢是从来不这么做的，所以现在呢就是说呢，就是比以前呢就是更安全，就是说我又做多又做空，对吧？第二个事情呢，就是说在2008年到2009年那个金融海啸期间，全球金融风暴。像我这样没有亏钱的人，你这到哪里就找不到，对吧？你找不到第二个。这个我都是有法定记录，并且有证监会的，或者是我的交易记录都在里面。这个是绝无仅有的，所以这是大家的一个非常那个。第二个事情呢，很多人误会这地方呢，就是说因为我欺诈犯法了，其实不是。我坐牢的原因是因为跟中国政府，对吧，有关系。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我在华人社区里面是非常活跃的一个人，对吧？也是一个非常有影响力的人。在西方社会呢，他是反共的，对吧？现在大家，我以前都是天天讲，大家都没人信。当然我有很多的证据，就是第一啊，我坐牢的其实是政治原因，而不是经济原因，也不是犯什么罪。为什么呢？刚才讲了，我是在社区里面是很活跃的。第二呢，我是就是说，对吧，我是要跟中国做生意的，对吧？所以呢，那个加拿大这个情报局啊，他就找到我，我说我是做生意的，那我不是搞政治的，我说我是回来赚钱，也回来社区服务，我是回加拿大，对吧，回当地社会，回社区做贡献的。我说我当时那个情报局来了，我给他送了一本书嘛，我说你看看，我就是这样一个人啊，我没有，我不做任何危害当地或者是加拿大的事情，但是我也不会做违反中国的事情。所以呢，其实按理说呢，就是说在西方社会呢，就是说像法轮功啊，他们那些人反共他就比较好，所以呢不讲这个。不是，对，你给他讲，就是别讲政治，是就是光讲挣钱，啊，挣钱。我本来是讲了，那就把这个地方就肯定切掉，切掉就行了。哎，对，咱讲那个嘛的，讲这个炒盘，对吧？市场，哦，市场，讲市场，完了再。你那个可以演示一下你那个操盘的，那个什么？对对对，那个。对对对，没问题。想知道，想看看你，操盘的这个。现在这个呢，就是我们现在讲这个操盘啊。这个操盘来讲，比方说，你看我们这个，像这个操盘呢，这个平台呢，就是说呢，有指数，对吧？这个，因为昨天啊，这个市场啊，其实掉的非常厉害的。我们这个呢是。这个昨天到今天呢，它一直在掉。昨天呢，早上呢，这个道琼指数呢涨了这个400点，然后呢，一下子又掉了400点，对吧？
像这种增湿呢，就是说如果是方向对的话，它那个呢就是说像我们做这个像这个像这个纳斯达克指数啊，它有5%的波动，因为我们这个是20倍的杠杆，你5%呢就是等于说你就可以翻一倍，你就不动的话就在那里就可以，就是一天就可以翻倍的这个事情。当然你一掉呢你可能掉50%，一般呢就是这样，就比方说我们这个做啊要买卖啊，比方说我这里它呢就是你买的时候呢它就给你一个自动的一个设置一个，你看你掉一半它就止损了，你涨一半呢它就活力回吐了，就走出来了，就这样的一个概念。所以呢它这个呢就是说，因为目前的这个市场呢它是处于这个熊市的嘛，所谓的熊市呢我跟你讲啊，其实呢为什么呢，就是因为熊市呢 90% 的人呢他都不会做空，熊市是最赚钱的，你知道很多人都不明白，他就是市场我们个个都在亏你怎么能赚钱呢，你想想啊，你看这个熊市吧，从今年的今年到这个地方的你看没有，对吧，你说我那个时候我们就是做空的，对吧，你看这个东西呢你看每次在做空以后呢他有个憋空，就是憋你，就是你做空的人他要把你他要就抢钱嘛，对不对，他不能让你就赚了，他就有人那个庄家他就把你憋出来，然后呢要你去补创要你去买，所以呢有些人呢到了这个时候他也买，然后呢你有就是让你就看不准的，你看这就是说每天的这个图，对吧，你看了他这个呢市场呢你看啊，其实呢你要如果从读书人的这角度来看啊，这个市场的运动是没有道理的，就是你要从一个学者的不是从一个学者的角度来讲啊，是没有道理的，你为什么说昨天是这样的事情第二天的事情马上就变了呢，对不对，它就这样一个事情吧，就是呢但是呢你从投资人心理来讲呢就有道理了，这属于羊群效应，就是说你一掉大家都卖，一涨大家都买，所以一追就追着这个样子，所以是属于羊群效应，投资人呢永远是，对吧，有领头羊有羊群，对吧，跟着走的，所以是根据这样一个原理的。所以呢现在呢属于熊市呢在北美这个地方呢，就是我们现在今天讲的一个关键点呢，就是说你熊市大家都亏得要命的时候你怎么赚钱呢，对吧，你看去年的时候呢，去年底的时候个个都是股神，你知道吧，个个都牛逼的，但是到了今年以后呢没有人说是自己牛逼了，这只有最后是真正的牛逼才牛逼了，呵呵，对不对，因为就没有这个，但这种你看看这个从这个图上面看呢，就比方说你看这从2000年我是这个时候做空这个指数啊，到这个时候呢我在这个时候这一段时间呢我就是做空又做多啊，做了做去我就帮一个朋友呢就是3个月时间我翻了4倍，对吧，然后呢这样的话就是说你看这一段时间个个都是股神，对吧，那这个时候呢就所有的就股神就消失了，要你消息也知道，所以呢你看看这里啊，这是按照周线来的，对吧，你要按照一周，一般呢就是说我们一看呢就是一天一天的来，对吧，你看这样的话就是说这个熊市吧，你看在这里啊它掉了第一个柱子以后它可能会一路掉下去，并且就是创新低的，就是往这种，所以呢这个呢就是说呢现在我跟你讲啊，第一呢就是刚才讲了，我不是刚才讲，就我操盘这个东西呢是可以面向投资人面向观众，也可以做直播，就是说我今天是怎么买卖的，卖的怎么样，我今天早上进去我就是，对吧，什么时候出什么时候进来，这个东西呢因为我那个时候做的时候呢很多人喜欢，很多人看的，这个是每天都是打爆的样子，对吧，
这个呢，你看我这边呢，就是说这个短期里面呢，这个涨上来了。哎呀，我稍微凑凑一下啊，因为我今天呢，这个呢是比较稳的，因为我今天不好拉，因为今天为什么不好拉呢？因为昨天掉了很多了，对吧？昨天因为已经掉了很多了，你看我这里。我看到我刚才那个我要出在这里来了，因为今天是第一天做这个班，所以我准备不是充分。我走到那儿往这里面，今天呢我今天早上刚来的时候我就买就是买多了，就是买往上走，买往下走。这个是纳斯达克100家上市公司，最大的上市公司的指数，还有呢30家这个道琼指数，叫道琼 SP， 他们呢基本上是同步的，但是呢幅度这个最大就是这个，对吧？这个幅度呢比昨天我们讲了这个 SP 这个跟道琼指数纳斯达克三个指数的这个共同点和不同点，对吧？这个呢就是比较波动大的那个。好，到这找到这地方来。你看这我买了这个呢，你看啊、哦、这个呢我是。你看第一个哈，这是半导体指数三倍的，这个我没用倍数的，因为这个呢就是说，你看我只掉 3.2%， 你看啊，你看这个呢就是那道琼指数，你看没有？道琼指数呢我都买了没卖了，就是说它已经掉了35%了，你看没有？当然我是用小部分的资金的，这个总之大多数资金怎么不，他这个时间就是一天的事情，一天掉了3%。对，但是你要关键问题，你的资金量的控制，刚才讲了，就是打白样的，你用1%的资金去弄，他要就是涨100%，他要就掉50%。刚才你们，刚才因为我刚才你看的这个欧洲吧，就是这个怎么样虚这个，那个时候就是最多了，就是掉50%就止损了，对吧？涨50%呢，也就是活力就是取走了，对吧？那杠杆也大啊，非常大的。你看这 DJ30 是杠杆的话 ，DJ30 是杠杆20倍，但是呢，你在另外一个平台呢，给你30倍，呀、yeah ，你看啊，我就刚才那个呢是 3.2， 就是非常少的。如果我看准这个，你看啊，我在这里，其实我那刚才那个上面那个我是等待，对吧？我等待它清除的时候，我看到它掉，我就是掉的，它是30，我就50，你看到这个样子对吧？啊，你看这是今天一天的，这样的话呢，它还会掉，当然我没多少给它掉的，对吧？因为我只有你看到，我尽管是30%，我的这个本来是11万块钱对吧？这个只有10000块钱在这个上面，掉了也就没事对吧？它就掉50%啊，它还会掉，你看没有？这个样子吧，就不怕它掉。啊，这个我们给讲了，就是说，像我这里呢，第一呢，就是说，这个投资人呢，其实每一个人都是喜欢，他要是不知道，知道你的话，就知道这个事情，你都喜欢。那一拳十拳百就来了啊，这是第一个最吸引人的地方。第二呢，就是说像我这样的交易呢，就是说现在就是这个，我们现在大家不是说。网红经济嘛，或者是叫这个直播嘛，我们现在准备搞这样一个这个东西，对吧？给大家这个看，这是第二个。第三呢，我们一讲啊，我刚才讲了一个事情呢，就是投资人最担心的是资金安全的问题，对吧？还有呢，就是税的问题。第一条是资金安全问题，第二条。是能不能赚钱的问题，
对吧？第三就是相当于报税的问题。其实呢，资金安全呢，就是第一呢，就资金的风险呢，在市场上呢，是风险呢是第一位的。刚才我跟你讲了，就是如果没有杠杆，有风险管理机制跟系统，对吧？就是我有个系统啊，不能说一次的随意的，有个系统，这样就不会有问题。什么样的系统呢？第一，刚才讲了买 mutual fund 啊，那个这个 ETF 是吧？叫像这个指数呢，这个道琼的三十家指数叫 DIA ETF， 它有没杠杆的，对吧？你是用 cash account 就没有杠杆的 account。还有呢是 SPY 啊，就是美国的五百强指数，它的这个它的符号叫 SPY， 对吧？这里也有。你看，我们你看啊，就是没杠杆的买卖是非常安全，对吧？就是你没有杠杆的，顺着市场来，就是你即使错，也就是错一点点，对吧？不会有不伤身体，对吧？大盘是同等，这样同等。不，就是你对你要如果是买那个的话，那就是100%是跟大盘的，对。但是呢，你稍微像我这样的每天买卖一次呢。那就比大盘要提高几倍，就是大家自己，但是你要知道它的原理啊，要有点经验啊，对吧？你看这个，我跟你看啊，这里这个平台呢，就是什么都有，虚拟货币也有，这个你看这个是，就是观察啊，你看啊。我今天呢基本上是无所谓，因为怎么呢，我大的钱都是在那个没有杠杆的地方，对吧？所以的话你看这个呢，你看这个这里呢，这里有棉花、糖、小麦、白金金白银，什么都有。你看啊，这个平台什么都可以买卖，你看。然后呢就有狗狗币啊，就有银，你看，这个还有彼岸平台，你看这样。我刚才讲的呢，就是讲了 ETF， 就是说 Exchange Traded Fund 叫 ETF， 就是市场可以交易的基金叫 ETF， 对吧？你看这个 ETF 来的，这个是生物，就是五百强指数生物那个板块里面的啊，那个三倍指数这个。这个也就像我现在最近的时间特别喜欢买这两个，就 LBU 对吧 ？LABU 对啊，这是美国的这个五百强那个指数。五百强。每个五百强里面指数里面的这个生物板块，这个是能源板块，你看这个是能源板块。XLE 对，是能源板块。就是在五百强里面的能源板块，它有做多的，对，做多就是你可以做多也可以做空。那这个呢是做多的，你看啊，这个呢是生物板块是做多的，这个呢是生物板块做空的，但是它是三倍指数，对吧？对，还是你不懂。这个能源指数可以在网上一查就查得到，你只要跟它对应的，它马上，你假如比方说压后一搜索，你把那个 XLE 一输进去那个压后那个搜索，它一类 一路的都出来了，它都就同类的都出来了，很容易。他最近做空那个能源板块，但这个人就是做龙，这已经空了嘛？你看，今天这个掉3%了，你看今天就掉3%了，这个。今天，你看这个，你看这已经掉很多了，你看没有？你看没有？这是从最高的地方90几块，你看，现在已经掉了很多了，但是现在还会掉，对吧？这个能源，但是关键问题在哪里呢？现在就是这个能源这个板块呢，但一个呢是美国现在政府呢，它在这里这个。管这个事情的嘛，他一定要把这个油价给搞下来，这是一个。但是搞不搞得下来呢，是不是事与愿违呢，是另外一码事情，对吧？
因为这个俄罗斯跟乌克兰战争啊这个事情。但我现在我们又回到这个，这是这个 ETF 跟能源板块的这个，就是美国五百强指数能源板块的 ETF， 对吧？今天掉了很厉害，掉了3%了。这个是这个没有杠杆的掉3%，有杠杆就掉10%了。现在呢，我跟你讲一个现象，很多人不知道。现在呢，无论是大户也好，比较有经验的人好，都在做这种 ETF， 非常的流行。就没人做股票了，就是哪一个股票没人 care， 因为这个东西，这些东西的 ETF 呢或者指数呢，它是有规律的，就是第一，它的流量是海量，对吧？第二，它的方向比较明确，对吧？你只要有经验呢，就能赚到钱。你刚才讲了，你说有经验，然后你不用杠杆，就很容易赚到钱。如果你用杠杆呢，就不一样了。用杠杆，房子也可以倾家荡产的，因为你知道买房子的人，他都是有杠杆的，基本上有 mortgage 嘛，不是 ？mortgage， 你像这现在呢，今天有个重大新闻了，有一个豪宅，今天一天减价1250万，一降价1250万，你知道是什么概念啊？那个人他如果是 mortgage 的话，他那个钱早就他那个可能这个人也就倾家荡产了。刚才这个做那个，你看看刚才这个是能源板块啊，我给你看看另外一个板块啊。另外一个板块，你知道那个我们大家都说美国的半导体很厉害，对不对？我刚才讲了买了这个，我一般最近都没有买这个了，我看到这个掉的太厉害了，我也去帮他垫个底吧，垫个背吧。你看大家这个叫，你看这个 X， 你看啊，这个呢，你看这个 SPX， 这个呢 SPXS， 它是做空五百强的3倍指数，你看到没有？啊，这个呢是做多的3倍指数吧，3倍。现在大家都知道，倍数越高的时候呢，风险越大，对吧？这个大家都是普通的常识的。所以 ETF 呢，大家都想要一点倍数呢，要有点味道，对吧？但是呢，又不能做太多了，对吧？就是这样一个道理。你看，你看这个呢是道琼指数做多的，对吧？这个呢是五百强做多的。对吧？这个没有杠杆的，对吧？就大家都是现在大家都卖这个东西，你看没有？你看它这里啊，你看这个是半导体的，你知道这个图纸我给你看吓死你啊！你知道美国去年的时候是吧？那个不是去年啊，那就是川普当总统的时候，美国的半导体不是很牛逼吗？对不对？他要制裁中国，就是我的半导体不卖给你。你知道后来情况怎么样了？后来就是美国的半导体这个自己就是杀跌1000，自己相800。你看这个3倍的指数呢，已经掉了50%，从75块钱掉到13块。今天你看，哈哈，看到没有？啊，75块掉到13块，你看。就是说如果你是杠杆的话，你这个东西呢，你就早就回家了，你看没有？你看就回家了。所以很多人说，其实我们在这个时候，我一直说我们就是做空吧。你看这个东西做空多好的吧，这多容易的吧，你看没有？它一路往下丢啊，就每次往上走的我就做空，每次往下走，对不对？你这种我会现在发现这个赚钱太容易了，就是毕竟太简单，很多人呢就把它想得很复杂，你又是这样又是那样，今天市场怎么样，对不对？你看看大行情来看，现在在总的方向是往下走的，就是涨上去你就卖掉，但是呢千万不能接，对吧？你以为它掉了掉，你看你在这里哈，你掉的这一半，有很多人想买的。一般90%的人会在这地方买，他就掉这里来，然后你在这里买了以后呢，你看到它涨了，它又掉到这里来，所以个个的都会套住，一一
因为这个是掉在速度太快了，因为套住的人就多，你懂吗？所以呢，我们刚才讲了，就是第一哈，我们讲了这个呢，做这个事情呢，有些人讲这是要天才，对吧？要这方要有这个方面的天分，要有这个的头脑，还有呢，你要有这方面的思想准备。这大家都是在市场抢钱啊，对吧？你不能说好像是书生气，你就能在市场赚的钱，这是不可能的事情。第二个事情呢，就是你假比方说像我，那在2008年、2009年的时候，我是没亏钱的，但是很多人都以为我钱都多得不得了了，你知道吧？我那时候名气也大了，对吧？那人就是想啊，你这个，但是呢，我在讲有些东西呢，不讲这个。我跟你讲的一个事情在哪里呢？我其实呢，我要讲一个道理在哪里呢？其实呢，我把投资人的钱呢都藏得好好，安全性。其实呢，他们以为我是亏钱，其实不是。在2008年、2009年的时候，投资人的钱呢都取得投资，就大部分都是我一共5900万嘛，大概有4500万是取，这投资人都取走了。因为市场一涨的时候他们又会回来，所以我是这么安排的，就是有计划的，他们说有预谋的。因为怎么呢，如果投资人的钱，因为投资人资金的安全对我来讲是就是生命，对我来讲是非常重要的事情，所以呢我始终把这个事情呢是牢记在身上。所以呢我现在呢通过这个10多年，我就发现了更好的办法，更安全的办法，就是怎么安全。我开始的时候呢，就是说，因为你要知道，有些人他就是害怕，他说：“哇，你手上管这么多钱，1000万、几千万，我就是1亿啊，盯着你的人很多的嘛，你知道吧？每个人，这是明的嘛，那每个人都是盯的。”我现在就发现了，以前都是我没经验，就是。但是呢我也是还是有戒心的，就是这个投资人前面要就像生命一样的要把它保护起来，因为这样的话才有就是才有东山再起的这个对吧机会。你如果把人家这钱亏了，你还推什么推，有些人说你失败了，我绝对不失败，我做的最好了，我都有记录的可以比较。所以的话呢，我现在呢就是说，第一，为了投资人资金安全，对吧？当然刚才讲了，这个怎么赚钱已经大家都是对我的这个技术，对我这个能力，对我的经验啊，对我的知名度够都毫无怀疑。现在他们就是想的这个，你这个资金怎么样保证安全。我现在想了其实有很多办法。第一呢就是说呢，我是不管钱的，对吧？就是投资人呢，当然了，第一啊我要说明一下，就是我面对的不是普通投资人，就是说你有几千万，你有几千几万几十万，你不要找我啊。就是说你说你有100万，那是 minimum 啊。我现在基本上呢，就是我的真正的目标呢是千万或1亿啊，或者几个亿，钱在你自己那里啊。这个第一条，知识在你自己那里，也不要放在这个当地政府对吧在管制下，这个是很危险的事情，在哪里都一样，对吧？这个钱呢跟人呢很多事情呢就是要分开的。我那天就跟曾建辉讲，我说你下次你来抓我，你抓不到我，我没有给你抓，我现在对你一了如指掌了，对吧？我在网上都跟他讲了，这个报纸上都登了，我说来吧向我开炮，我说黄继光这个，我说安全的，我是保险的，因为做这个投资事情呢，我跟你讲，这个不开玩笑啊，因为投资人都是把自己的赚的钱，这血汗钱或者几辈子的钱吧，回去家庭的，你就是这样。当然，第一，我现在是不要血汗钱的投资，就是现在在多伦多这地方呢，就是说千万、亿万、10亿、100亿的人，我都认识，对吧？所以呢，我再也不会要找什么千万、百万，就是普通投资人，对吧？我们要找不单说是叫资深投资人，而是找
啊，巨大的投资。第二呢，就是他们呢对风险管理、资金安全、税务处理都有完整的啊自主体系。当然了，我们也有非常合理合法的方式保护大家，对吧？还有一个呢，就是我跟大家讲，其实现在呢，我们现在就是，其实还有个大家很多人不知道，假如你有一百万，或者是1000万，你投资我，对吧？那就我这个1%的理论，对吧？一年有50%的回报，对吧？大概一年多一点就可以翻一倍啊。这个是大家都希望的，但是呢，大家知道有一个更好的事情，就是说，如果这个事情钱不是放在你自己账上，也不是放在我的账上，而放在上市公司的账上，这个东西呢，就是你投资100万，那就是可能会涨10倍，就是100万一年变1000万，是同样的安全。你懂吗？因为怎么了？最关键问题怎么了？最关键问题是在于能做到每个礼拜1%回报。当然了，根据我这个系统呢，是经过检验是没有问题的，对吧？第二呢，如果是上市公司呢，那就是不是50%的回报了，那就是500%，我就是1000%的回报。他就人家就是想你这个吹牛啊，人家都不信啊。刚才我有个朋友啊，他是挖矿的，我在海南来讲一个故事的。我们都挖矿了，我在2020年的时候，是吧？底那个比特币要大涨了，我就跟大家讲，同志们准备好了没有？比特币要大涨了啊！涨到一讲涨了几个月，涨到65000了。我说现在要卖了，我这都有记录，不是瞎吹的，我都有。conversation 就是跟一些大老板，我都跟他讲，在最高的时候，什么时候最低，什么时候最高，我都跟他说的清清楚楚。但是呢，我后来发现一个，卖比特币赚钱并不多，就是说从18000啊，到65000，那已经是很多了，哇，3倍了。比特币的挖矿的公司，好吧？从几毛钱，对吧？1块钱，涨到80几块，就是挖矿。所以我们是讲，我是给你一件这个叫什么？给你一件鱼，还是给你一个渔网？给你一个井，还是给你井水？所以呢，我跟你讲，如果是按照我这个1%的理论，如果你是放在上市公司，那就是不是赚50%，而是500，啊，或者是5000。我们要想到这个问题啊，很多人不知道。他说你怎么会成为，就是你说还要首富，那你要按照正常规的思维方式是成不了的，对吧？99%的人他会想到，你肯定要拉我的生意，我就骗你。我说不是要骗你，我现在什么，现在呢是万事俱备，好像东风也差不多了啊。最近呢啊见了很多的。这个非常非常有钱的朋友，现在呢，我现在就是要把朋友啊说清楚，让他放心、安全、喜欢，就这样。今天到这里吧，王总。好。怎么样？非常好，非常好。你问。我就问一个问题。看样子你是喜欢炒股票的，哈哈啊。我没炒过任何股票，我只是买过那个就纳斯达克的那个纳斯达克基金，很多人买这个，就是大多数都是买基金，只是买过这个，对，没有那个呢，我跟你讲啊，如果说你跟着现在呢，就是说纳斯达克指数呢掉了33%了，你什么时候买的，对吧？我是2020年买的，然后买了又涨了很多了。对，今年2月份卖的，那就卖了，没再买。那你牛逼啊！你看这人，你要买了以后卖了，那钱就是你的了。对，对呀、啊，那就。反正我看你就是只是
做这个 ETF。对对对，我主要是做这个，我是围绕着指数，其他的不搞了。啊，对，就是这些指数基金。对，我们现在给。你说你是叫什么？叫什么双向基金？它做什么？做双向的。做双向基金是什么？什么？双向的就是你可以买跌，也可以买涨。就是买做多和做空吧。对对对对，做空。同时买还是在这里？不能同时的，同时买不就白买了吗？其实我说今天做多，然后明天说做空，我会告诉你，对吧？一般会这样。我能拍拍你那个你那个说那些基金吗？可以啊。名字什么我不大清楚，我就知道一个 K 五三 K 五那个。那就很厉害了。你知道我是 list 的，就是在这个平台。这个平台上的，对，这个是这个平台加拿大没有，它是在以色列的。就是你自己放上。对对对对对。你放上去。对对对对。我能拍照吗？可以啊，现在我不是整理的很好。不是，我就是想看看拍下这些照，就是这些指数这些什么东西，我因为不懂这个。我慢点啊。我就光。哎，哦对了，不是，没了没了没了，嗯，